这就是那个传说中的蹦蹦的爸。嚯、啊，蹦蹦爸，蹦不的吧，哎，爸不的蹦，不是不是嘚嘚嘚不是不是嘚嘚嘚。啊对，这个咬人吗？这个有咔哧，咬人吗？这可以，不咬人。来，过来。哎呦，我，哎呦，大哥，看一下兄弟们啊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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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好玩。兄弟们看，就是这个那个蹦蹦的爸，看，哎呦，呦呦呦呦。我们今天钓这个巨骨蛇也没钓到哈，钓了一条这个鳄雀鳝，钓了一个招财猫。